新竹小旅行说走就走，新奇往事等你来 follow。 早餐就吃手工蛋饼加葱油饼，别忘了小笼包来一份，料多多招牌什锦面，别忘了卤脆板大肠也来一盘，老宅文青风窑烤披萨，咸甜皆有，好吃到你会怕，五星级饭店藏好味，盖饭松饼个个让你撑开胃，宵夜来份香肠加米肠，配料多样让你吃到忙，跟着新奇往事一起玩味风尘。